小贝出场，无人能挡。上帝小课堂开始啦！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立刻评论告诉我。小贝光荣榜发布啦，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哇哦，又是晴朗的一天，我们小菜鸟要出门啦！他临走前给老婆孩子扔了几块饼干，因为今天我们可能要去很久哦。哇，我们的菜鸟来到了这个5G 合成室，哇，发现今天的任务目标是我们的枪剑结合的一把这个组合啊，我们既可以使用刀，又可以使用剑啊，这样就兼顾了远程与近程。哇，我们小菜鸟非常开心，赶紧开始了他的这些物资的搜集。我们赤手空拳就直接上阵啦。我们小菜鸟今天不仅需要一些木材，还需要一些好几类的这种矿物啊。他先合成了一个这个铁镐，然后去挖我们的这些铁矿石啦。哦，小菜鸟很勤奋啊，先从这个石头开始挖。然后去炉子里面锻炼这些这个铁块。哦，他成功的合成了几块铁块了，非常好。我们小菜鸟赶紧回到了这个合成台。哇，他开始了我们这个神兵利器的打造。这个打造的结构还是比较复杂的，一共用了3种材料。我们小菜鸟现在开始进行这个怪物挑战了。哇，这个僵尸居然敢威胁我们菜鸟的老婆孩子，我们的小菜鸟要杀了他。小菜鸟气死了，我的天，就算下面是岩浆火海我也要跳。小菜鸟第一次失败了，哈哈！菜鸟，你要学会使用这个大跳技能啊！怎么总是在这个上面栽跟头呢？哦，经过了一次失败啊，我们小菜鸟现在的顺利了一些。咦，好，成功了！我们小菜鸟面对的是一个10级的僵尸啊！哇，这僵尸攻击力很高，而且防御也比较强啊！我们小菜鸟刚打了2下就直接掉了1/4的血，所以他选择这个以退为进，用我们这个小手枪进行远程攻击。不过这个小手枪的攻击力似乎是有点低我们小菜鸟这个打的这个僵尸都不怎么疼啊。我们小菜鸟很聪明学会这个利用地形然后用我们的小木剑把僵尸打掉岩浆下面去了。我们小菜鸟非常开心，还把他的这个小手枪都丢给了他的儿子。小菜鸟成功了。另一边我们的高手在家也正准备要出门了。我们的高手先要收拾一下自己的这个行囊，带上了一个这个钻石镐。哇，高手在家里就是不一样，箱子里面那么多的水果，还有那个饮用水。高手来到了这个5G合成室，发现今天他的任务目标是一把钻石剑和一个钻石枪哇，这2把这个枪剑的结合看着就很爽应该在高手的手里可以发挥非常强大的威力我们高手也是一样，先从这个木头开始砍起。俗话说要想致富先砍树，哈哈。我们的高手先砍到了3块木材，然后直接来到了矿区，使用他的钻石镐开始开采我们的这个钻石哇，高手开采的这个效率非常高钻石和黄金都是分分钟就采集满了。然后必须要来到这个锻造台这里，把这些矿石全部都变成我们的这个物料。钻石呢是不用弄的，我们的黄金需要这个去烧烤一下。很快的，我们这个高手的这个东西金块就已经锻造好了。好，离我们的这个目标完成已经很接近了。我们的高手成功了，搜集完了物资，我们来到了合成台，要按照这个指示的合成配方来合成我们指定的高手的装备。哇塞，我们的高手已经装备好他的这个钻石剑和钻石枪了。咦，这个怪兽是一个什么？哇，它居然是个这个钻石僵尸哇，太可怕了！我们第一瞬间我们都没反应过来高手也都是愣了一下。哇，这个家伙全身都是这个钻石铠甲，而且他的个头好像都比我们这个高手还有高手老婆孩子要高很多。我们的高手也不得不使用这个手枪进行远程攻击，因为他的这个手枪打攻击之后会有一个击退效果所以就是可以让这个怪物很难近身。哇，我们的高手有点急了，不得不直接拿钻石剑上去砍了一半，发现自己的血跟不上了。哇，直到了最后关键时刻了，我们的高手上去就和他肉搏了，完美！我们的高手击败了怪兽。到了最后的时刻了，是我们的上帝。我们的上帝从家里面出发了，直接一跃而下，来到了我们的合成室。哇，上帝的这2把兵器的画风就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哇，非常的有科技感上帝直接从那个合成台上拿下了他需要的这些所有物资。哇，这是一个4x4的这个合成台配方也很复杂，一共用到了这种4种的物资。我们的上帝拿着这个龙驹，我的天，这个枪的造型实在是太酷了，就像一把龙拿在手上。上帝直接来到了这个怪兽的这个斗兽场，哇，来单挑这个最后这个大 boss。
哇，这个大 boss 太牛逼了，他居然直接可以释放这个远程的炮弹啊！打得我们的上帝还是挺痛的。这个 boss 拿着一个是血红色的大叉子，然后还会使用这个远程攻击，哇，太恐怖了。不过我们的上帝也不是盖的啊，我们的上帝拿着这个枪剑组合啊，左手一把这个龙驹，右手一把这个大砍刀。哇，这么快就把这个大僵尸砍倒了吗？我的天，上帝太酷了！小伙伴们，你们觉得菜鸟、高手和上帝今天的表现分别可以打几分呢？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哦。喜欢我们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给我们点赞并且关注我们。我们下期再见，拜拜。